在来到了九份，九份是山本先生心心念念子民要来的地方，所以今天就来了。而且今天天气超好的哦，阿香表现也不错，那我就带他去吃九份几个我们常吃有名的东西。Let's go！ 很久没来九份了，今天是平日，店家算是开的有点少。隔壁开发票。哦，隔壁开发票。九份的名产呢，菜波比跟红豆，买了两个。三本先生要吃甜的，这个是红豆的超阿贵，刚刚买来皮还热热的哦。我家是地酱菜。啊，妈去看他，他吃到菜波比了。吃阿雅龙阿咧 ，Kiss on me， 阿香也超想吃的，但是 QQ 啦，怕他会噎到，所以还是不要给他吃。这一颗呢就是红豆了哦，我去，我去咧，阿妈姨，秋多姨，秋多姨，三本先生是蚂蚁咧，他觉得很好吃。九份老街走到底就是无敌海景。今天天气实在很好哎，倒有点热。走来最著名的一个长梯，上面有阿美茶楼，下面有三平戏院。等一下我们就要去吃午餐了。第一次进来三平戏院，第一次我一长这样。三平先生说他喜欢这个氛围。对啊，哎、欸，你们拍了就要上传啊，那大家看一下。对啊。进来阿妹茶楼里面了，等一下吃饭饭喽。风景超漂亮的。のお母さんも作れるよ。え、そうなの？かわいい。笑顔が楽しみです。来九份一定要来吃おい。いや。We use the pan fried cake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刚好今天很热啊，吃这个刚好消暑。吃完了午餐，又吃完了冰啊，现在要走回去搭车的路上。这整条老街变得好多人哦，很多店都开了。果然我们十点到太早了，像要十一点半过后人比较多，店也都开了，真热闹。回去我们要搭965公车，可以直达台北市的西门町。阿香已经睡着了，三本先生背他马上睡着。他早上其实也玩得够本了，吃饱饭抱他就昏昏欲睡。三本先生满喫子，满喫子，超楽しかった。けど暑かったな。そうだね、ちょっと暑かったな。そうそう、今度冬の時。そう、今度お茶を飲みたいね。そうだな、そうだな。じゃあ今日の動画はここまでね。谢谢大家收看、我们。下次见。口水あげてる。
いつも通り口開いてます。